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困扰了我很久的问题，那就是打呼。我很不理解，像我这样一个弱不禁风的妙龄少女正是寻花问柳，正是开启一段青涩懵懂的恋爱的好年纪为什么一到晚上就会发出来电钻一样的呼声？我刚开始的时候还不相信，直到有一天早上，我舍友怒气冲冲的把我从床上叫醒，然后把手机打开，把录音机打开，在我的耳边放我昨天晚上打的呼声。我听着手机里传出的那非人的声音，陷入了沉思。舍友，我有罪，我真该死啊！我第一时间想到的是，完蛋了，我这辈子除了一夜情，应该得不到其他的爱了。哪个男人半夜听到这种声音还不落荒而逃？哪个男人半夜听到这种声音还能昧着良心，第二天清晨还能昧着良心在你耳边悄声说：“哎呀，宝贝，你昨天晚上睡得可真香，真可爱，就像小猫咪一样呢。”这里我要跟大家澄清一下，就是我也不是说大学里打了4年呼，就是我之前呢也打，但是据我舍友反映呢，打的那不是很频繁，就是偶尔打那么一下下。但是呢，到了大四这一学期，我也不知道咋整的，从大4一开学，就是我舍友噩梦的开始。我们宿舍的情况呢，我简单跟大家描绘一下。我们宿舍呢是个6人寝，然后呢，我是睡这个床。其中睡这个床，还有这个床，还有这个床的舍友，就睡得很死，跟个睡美人一样打雷都打不醒，所以说我的呼声也就不会吵到，基本上不会吵到他们仨。那他们仨什么情况下才会欣赏到我震耳欲聋的呼声表演呢？那就是他们早上醒了比我早的时候。没错朋友们，我就是从黑夜打到白天，从晚上2眼一闭打到早上2眼一睁啊。另外的这2位睡眠就是比较正常嘛，然后睡眠比较浅，所以说他们就好倒霉呀，摊上我这个舍友。我以前上大学之前我在我们家就经常早上醒来之后莫名其妙嗓子哑了。我刚开始我还在想，我说是不是这个北方天气太干了，再加上我也不太爱喝水正常。后来我到了江苏读大学，然后我们那儿的天气就是，你如果不用除湿袋的话，那个柜子里面的衣服都会发霉。但我有时候早上起来之后，还是发现自己嗓子哑了。然后我还很疑惑，我还问我舍友，我说：“哎，我这个嗓子怎么老是哑啊？我是不是嗓子有什么炎症？我要不要去医院看一看？”我舍友说：“确实，我每天晚上听你打呼成那样，我都担心你的嗓子，你嗓子不哑才奇怪呢。”打呼噜这件事情影响到别人，我自己也是很不好意思嘛，所以说我也尝试了很多的方法，比如说什么侧卧位睡觉，然后晚上不要喝酒少吃辛辣食品。我甚至还在网上买了那种封口贴，就是防打呼用的，透明的，就是晚上这样贴嘴上，我的妈呀，特别搞笑。这些方法怎么说呢？就是有用，但用处不大，该打还是打。我有2个舍友，不是经常半夜被我吵醒吗？然后他们就要开始把我给搞醒，就开始霸凌我没有，开个玩笑其实主要是我在霸凌他们只是反霸凌。我们都是那种上床下桌嘛，然后刚开始的时候，他们就一被我吵醒之后，他们就下来之后把我摇醒了之后，他们前脚刚上去，我这边又开始打了，然后他们再下来，我又醒了之后，他们一上去我又开始打了，就一上一下，他们也累了，然后就想出来一个法子，就把我们宿舍阳台上的那个晾衣杆，2米多长的晾衣杆拿过来，放到他床头，然后晚上一被我吵醒之后，迷迷糊糊的去摸那个晾衣杆，然后开始戳我，使劲戳，想把我戳醒。那个晾衣杆2米多长，刚好可以戳到我小腿。另一个就拿着那个手电筒，配合着那个一边戳我，然后另一个就拿手电筒在那照我的脸，哗哗哗一顿乱照。但是呢，没用，还是没用。我顶多就是翻个身之后继续打。从小到大，我测肺活量都是我们班拖后腿的那一个。我
80多斤、90多斤啊，最多100斤。我白天的时候我弱不禁风，我一到了晚上，我的妈呀，那个肺活量嘎嘎的，谁都拦不住啊！仅以此视频献给我亲爱的舍友们，感谢你们的不杀之恩，我永生难忘。